家里有小朋友的这道蒜苔炒虾仁一定要做起来。先把新鲜大虾放姜和啤酒焯一下水，再去掉外壳。这个蒜苔别看它大，味道非常的脆嫩香甜。油热，先下蒜苔翻炒一下，再放盐翻炒均匀，盛出备用。锅留底油，再放虾仁料酒、姜、生抽一起爆香，然后倒入蒜苔和一点酱油，大火翻炒均匀即可。喜欢记得点赞收藏。抖音。